两格。看一下会变怎样。等一下，这个好好笑。干，太有趣了吧！装上去直接还会这样子变得像瓜牛一样会移动哦，太屌了，太屌了，太屌了！我决定要把这拿下来，烂香菇。然后装我们刚刚原本的这个，哎，不是，我们刚刚原本那个在哪里啊？捕魂者嘛。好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我不想装那个了。都没有位置了、欸，这个未必要了。全满时有剑气，不假不假不假，丢！然后我们要去找那个胖胖了。那个胖胖怎么走呢？我又忘了。种子，种子，妙蛙种子，快使出飞叶快刀！种子，种子，还破音有没有？为什么还差一枚？干你老子！我知道为什么差一枚了。林北这个还没有算到，恨啊！那我剩下的精髓要去哪里获得呢？啊，我剩下的精髓哪里可以拿？怎么办？我该何去何从呢？地狱之根，地狱之根我也弄得差不多了吧？要怎么收尾？烦死了！这里没有椅子让我坐啊，就是你了。太好了，感谢你们的引导，我终于来到了这个地方了。要跟他打，要跟他打了。阿里嘎多哟。原来还有他、啊，说真的 ，BOSS 太多了，我都忘了。然后再加上我又是断断续续在直播，所以说就有点不是很有记忆。逝去的同胞，不要只妨碍我补血，我觉得这些一直妨碍我补血。我会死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我会死。气死人啦、啊！一千级敲完之后会感受到满满的恶意，没关系，我愿意。我觉得我要赶快把这游戏破了，不要让它拖台前。油油的啊，对啊，非常油腻。干！哎哎哎哎哎！醒来了是吧？抱歉，失足了。都要升级超级大丁丁。
应该不用走这么远，从这边下来就好了。看来是没那么顺利的一件事情。哎，我的剑气没了。我到底在干嘛、啊？算了算了算了，中规中矩的向前。五格血跟你玩，重点是呢，他这个不让我补血。我要想要不要就是把这补血东西给做替换，就是让他自己会回血会比较好。来不及补啊，你要补他那些鬼魂一直来闹你啊。欸，不是走这里吗？走这边比较快啊。哦，抓到诀窍，走这边。居然没打到我欸。干，做的跳这样啊。
干，随便乱打也打赢，我这超强的我。啊，然后呢？全部都送我了吗？射我满脸。噔！两千了哎、欸，可以回去了。大家可以回家啦！好了，我们呢可以直接去打最后的真结局了。你觉得我们要完成100%吗？还是不用了，就直接打真结局就可以回家了，就结束这款游戏了。啊、哦，突然觉得100%没有那么重要了。反正呢，就差8%而已嘛，真结局入手可能就95%嘛，对不对？面具的部分剩下我自己试一下玩，把它弄完就好了。有差吗？我走错边了。没没没，我要去打真结局，要先去升级，然后去过右边的那边很靠北的关卡。打真局要很久了，不会吧？应该是不会吧？我觉得。直接去白宫了啦，收集那些剩下的零碎的碎片有点麻烦。真的会吗？没关系，试试看。我这个随便打就打过了。啊，我不相信我过不了。主光超强的、喔，可以的，可以休息了。还没啊、喔？你以为休息那么简单？还没，还没。我要先重新装备一下装备啦，有些真的不太需要用到了。剑气我觉得根本不需要用，很浪费。嗯，长钉剑有点想弄，用长钉剑好了，要挥得到，提升长度哦。我在想说，怎么办？好难，好难选。受伤时获得灵魂，然后再配上长钉剑。好 ，OK。给我强大的能量吧，让我很多精髓。觉醒的梦钉剑。他能够打入最隐秘的保护的心灵，让我看透你的一切。嗯，你会探索谁的记忆呢？依照你的愿望，我实践了诺言，愿我不足的罪行能早日除去，就像这个王国还有其他地方一样。所以说我已经结束了吗？2400啊、哦！虽然我没有礼物可以送了，但能保证自己是我不足所期盼的持剑者。哦，还要2400才可以哦。啊，这个是很多余哎、欸。啊，高级梦钉剑，我们可以去批国王了。国王，我来了。钉钉变长了，对啊，好长好长。终于可以劈他了，是这里吗？哎、欸，我是不是走错边了、啊？好像不在这里啊。是在远古那个地方啦，干，别欺。比基，对于国王来说，虚空骑士是坏的存在。某个意义程度来说，好像是。其实我们现在所扮演的是一个
不好的角色的样子，感觉啦。进去后解隔六小时，真的假的？有这么扯吗？我觉得我应该今天就可以破关了吧。爹妈，阿郎啊！斗阵打一下了啊，干嘛打斗阵？我还没破完呢、欸。苏西吧，是封印容器，我是封印敌人的容器。哇！哇！这边好多的骑士哦，打爆门就开了，你看。这是哪里啊？第一次来。哦，这就是你们所说的白宫啊。这边据说就非常的困难了，是吧？没有跟你客气的啊，这边就是拿另外一半部分的那个脸啊，这里也没有地图哎、欸，要睡了，晚安晚安。这种东西，哦，喂，我可以直接用跳了过去吗？反正没什么好收集的吧。干，不行，想太多，又一只。干！不要回旋镖敲到了。哎、欸，嗯，哇哦，发亮了、欸！怎样？点灯吗？晚上半夜了要点灯啊！把他们点的亮晶晶的。哦，原来没有路可以走了。原来都没有路可以走了，所以说我来这边就是为了点这一盏明灯，然后就匆匆的离去，是吧？我懂了，我来这边点灯的是吧？啊，看样子下面也什么都没有，点安息灯，是啊，好吧，安息吧你。对，这个几趴了、哦？93%了，93%了，还要靠腰啊，还有哪边要走啊？哦，这里开了哎、欸，呜，好酷哦，好酷哦，好好玩啊这里。老头女朋友吗？没有。哎、欸，有声音，有声音。哎、欸，这个他的梦里面一堆人在祈祷。哇，被我杀掉了。哎、欸，什么嘞？谁不过了？哦，我们的王国国王都是为了我们。哦，为什么每个看到我都下跪啊？哦，我是国王吗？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劈一下全死了啊！因为我有王，我有国王的印记啦，我有那个印记啦，难怪。
等一下是怎样？离开？哎，我不要离开啊，大大！麦阿尼赫吧，我要重走了，不是吧？老头想要女朋友吗？还好哎、欸。哦，原来从这边下来、哦、啊，还好还好，是这边，还可以接受。听起来像在用英文骂脏话。哎 ，asshole， 被驱逐出境，全部都给我下跪，低等贱民。这是干嘛？我靠！那呢？哎呦喂啊！差一点点。这是人在玩的吗？呜！难怪你们会说超靠北的，原来就是靠北这个点哦。然后我都会跳过头，我操！好，我来了。那、靠北会不会是敌人啊？我都把他们劈死了，算了，全部劈一劈好了，看得碍眼。干最好是啊、哦。再一次简单的啊、哦，好吧。啊！现在是怎样啦？七彩霓虹灯吗？转吧转吧，七彩霓虹灯。好好一个王国，变得这副德性，到底是怎么了？您说说啊，大大。您的王国怎么变这样啦、啊？哎。这最好过得去。我不能够理解那个到底要怎么过去啊！啊！可以告诉我这到底要怎么过吗？啊！啊！啊！哎、欸，对吼，黑冲吼，我怎么都忘记了。干黑冲没用啊，黑冲没用啊，先喷过去再二段跳。又要上来了，干，现在是怎样？很会哦，这些。我觉得好恐怖哦，哈哈哈哈。天灵老师嘞，这是要玩死人的吗？爸，我又被他玩到没命，我说真的。哇，做的这么，可以开外挂吗？太扯了！啊，还好休息站到了，不够用，不够用。这边的陷阱也实在是太不人道了吧？没关系，我上来了。还有什么更糟糕的事情要发生呢？我们等着看哈。哦，一路过呢，我怎么抢？果然身材不那个深藏不露，身材不露。啊！妈妈。
妈咪呀，妈妈咪呀 ，It's me, Mario. Fuck, it's me, Mario. 欸嘿，欸嘿，哎，简单简单，轻而易举。现在是什么情形？敢不行？哎呀！哈哈哈！舒服啊！哎，快点！有没有休息站之类的？我快不行了。哇！还好我动作快。Yes。低等贱民，低等贱民，通通都长在做基金。我们来查，这到底要打开几个灯啊？安息灯，低等贱民，我记得这边有一张椅子，不是吗？那、啊、椅子去哪里了？这里没有地图。是老头，是老头，大家都很惊讶。哦，是老头的man。这边还有一个，这要怎么这要怎么进去呢？干，我听到机械声了，又来了。哎呀！我靠！你妈个你龙叮咚呢？过了，简单。Holy shit！这里要怎么过呢？走这里。哎哎！危险呐！哎哎！抱歉，错了。两条路可以选择，这条路有到哪里吗？我错了，死路一条。往下还往上啊？看样子是往下、啊，是给人玩的。哎，哇，吓死我了！一直撞墙。I'm sorry. Fuck. 这个貌似也上不去啊。
共有几个灯？一个灯，两个灯，三个灯。老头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有啊，当然有喜欢的人。这个国王真的手指尖陀螺玩得很凶，真的啊。原来是擅长指尖陀螺的好朋友啊，是不是？原来是擅长指尖陀螺的好朋友啊 ！What the hell？ 看，别闹了。卡林金嘞，喂啊！我有想说上来没事的，干，不想让我好过哎。哎呀呀呀呀呀！你永远不会知道他会从哪里过来。这是过了一只吗？完了，我剩两条血了，不够啊！有人的声音。成为我的灵魂吧。喜欢谁？你也不知道喜欢谁啊！我讲你也不认识啊，是吧？None， 我开门了。应该是点下面那个灯。就是这样。好了，这个是第三个灯了嘛。我们总共还有多少个灯要点啊？快没电了，拜拜。娜娜知道吗？娜娜不知道。是老头啊，在这种地方看到老头还不下跪，找死！好了，应该照这个常理来说，应该是有四盏灯吧？啊，没有，直接到下一个区域了。低等贱民，可以用梦丁补灵魂啊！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已经被我杀掉了，就没了，就算了。这是怎样？哦，连打两下，很会，很会啊！哦，有椅子，太好了，来了，这是时候。这样也不行啊，好呗。这边要怎么过嘞？走上面好像又不对，上不去的啊。哎，怪了！太大坑了啦！我只好往上看了。哦，大家知道了。有了。哇、哦！不能太轻松哈，一直被打。娜娜在干嘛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
台。这个有快到哦，好、啊、有要求啊，吓死宝宝了，但宝宝不说。这个还要大跳是怎样？刺这么高？哦，抱歉，我以为要超级冲刺。Safe。哦，也有要求贵哦。连墙壁都来，太残忍了。有想过墙壁的感受吗？没有，因为想到你自己。哎呦喂啊！哟，成功！耶、yeah ！又有村民了。哎、欸，这样也有事啊、哦。还好他不是扣两格，你知道吗？要是他扣两格，这更不用玩，绝对痛死宝宝。这个叫超级冲刺了，而且要对得很准。我觉得我对不准，死定了。我就知道，太高了！干，这个一按定生死哎、欸，太高了，太高了！不要！完了，我快没有命可以玩了。哦，这个位置刚好，绝对不能失败。屁啦！啊啊啊！哦 ，Oh my gosh！ 还好这个漏洞让我过了，不然的话我只剩四条命了、啊。如果这个给夏琳玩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夏琳绝对连这边都过不到，好不好？我敢打包票。开始在呛陷阱，哈哈哈。娜娜喵和老头不是一个家，他住马来西亚，不同边的，没对准可以先松手，别挤满。抱歉，已经过了。这怎么走啊？对啊，黑冲吗？黑冲好像也不行哎、欸。等一下，这到底怎么过啊？这节奏我不会抓哎、欸。上下上下。哦，我大概知道了。有了有了。哎，老师、欸，哎，冲过头，怎么可能呢？我不会就这样输了吧？你过来了 ？Are you kidding me？
没有错啦，我很不会玩这种游戏。哎哎，世界实在太美好了，我的人生，人生失败组就是我，谢谢。哎、欸，还好不用重新捡灵魂哦，还可以接受啦。啊，只是这边都要重走了，我干老师、欸，哼，死不到几点哦，到我把这全部破完为止，受不了，歌就快要破了，相信我，再给我一首歌的时间。哇，我怎么跳到这边来？我超强，哇，我根本就神人级啊，直接掠过那里耶、欸，哇，是不是？你看熟能生巧啊。哦，熟能生巧是不是？你看看看看，跳过最左边呢。哦，高手，你看看，不说我都不会不好意思了。你看，哎，高手中的高手就是我。哎呦喂呀！哈哈哈。啊！游戏实在太棒了，满满的二亿啊！我觉得这才是这游戏目前的精华，精华所在就在这里了，你知道吗？前面都是铺陈，这最后的桥段才是最后的精华。白宫太靠北了，不对啊！哦，我知道，要在上面一点。哟，上来了！熟能生巧，言多必失，所以说我不要讲话了。哥不说话了。差点掉下去！这些村民一直都不让我杀他们。又来了。哇，没抓好！反派通常都是死于话多，好像是这么的如此啊，所以说我要话少一点了，好吧？那我话少一点好了，话多也不是一件好事啊，就是屁话太多才会挂掉。嘎，果然屁话太多，我还是不要讲话好了。哥，还是别讲话啦、啊！又来了，这次直接用特殊捷径过来。嗯呐、啊。等一下，这该不会要用技能吧？我没有那个技能啊！哇，过了！哎，臣服于我吧！快点，鞭刑时间，鞭死你！给我一点能量。取经时间，我在取经，我在取经，取好满哦。
不用睡了，可以啦，可以睡，可以睡。再取一下，多取一点，多取一点。拿我的钉钉帮你取一下筋，取好满啊。老豆，如果我要捡精华的话，我该会捡你。可以啊，欢迎捡精华，然后放在我的那个粉丝团啊。欢迎提供捡精华，如果你们有办法捡的话啦，我个人是懒得捡啊，就单纯懒得捡而已啊。取好取满了，哎，还不行，还差一个，再补你一枪啊，真爽。这最后了吧？现在是怎样？靠腰嘞，怎么回事啊？还没结束哦，我的，啊！果然那些人说的没有错，还没那么快结束这个游戏啊！过劳致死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啊，这里是要怎么过？啊？欸，我真的不知道这里怎么过欸。往上吗？往上也不是啊。啊，这家伙是干嘛的啦？带我打上天吗？无敌时间过去吗？结果他们发现是假国王。你靠，我干嘛浪费能量啊？下面吗？啊，来了！原来如此这般哦，干，这小淘气，哎，原来从下面啊。想说破关你要到凌晨六点的 boy， 对我来说你还太嫩了。不会不会不会，我觉得十二点以前我就要把它破完了，不管。临别十二点以前就要让你去的，说好的。哎，我靠！哇！连续技呢？哦，我快受不了了，撑着点。我上来了！啊！啊啊啊啊！小儿科啊！啊啊！这里怎么过？哇哦！哇哦！你哪会在这睡？哪有人在这睡？哦，好多尸体哦，这里。
他们都没有灵魂了。哦哦哦，太好了，我正好需要你，通通都给我拿来做基金。十二点没过，没十二点过做什么？给大家一件啊，我一定会十二点前过的啦，我告诉你，绝对没在跟你开玩笑的。Hello， 啊，喷了。这就是那个另外一边吧，对不对？果然如此，另外一边有没有？是吧？耶，终于啊！父母之魂、根之魂、虚空之心，啊，好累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剩两个碎片都没有拿到，这个我之后自己再补吧，我懒得去找了。我们等一下直接去深潮，深潮有个地方是不是可以开启那个，可以开启那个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所要做的就是先戴上这个面具，让它变黑色的，去打真结局。来来来，啊不对啊，我们还要去买那个嘛，800块嘛，那个北七。那个北七，那要先去坟墓。我们现在已经收集完毕了，然后我们去安息坟墓找一下那个很像章鱼哥的啊，肥章鱼哥，跟他买那个东西。对，王国之心的能力是什么、啊？我看一下，还蛮好奇的。最后一个嘛，打开通往诞生。地的道路哦，哇，需要的格数还真高啊！啊，要去找那个萧伯尔，对啊，还蛮吵的。不瞒你说，那是我配音的啊。为了800块，啊，算是了一下心愿吧，终于把它弄完了，是吧？就要听到那笑声的这样子，啊，对了，顺便跟各位讲一下，你们如果有人被 ban 掉，直接去我的粉丝团私讯我，好不好？去粉丝团私讯我，然后我会帮你们解编，但是希望你们不要再犯了，就这样子。好了，闭嘴。好了，亲爱的，送你一个祝福。承蒙多次光顾，加上你惊人的美貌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嗯。Oh my God！好恶心哦！可以不要这样吗？你是虫虫界里面的快乐宝拉吗？可以不要这样吗？我真实伤害，我受到了100万点真实伤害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有点承受不住了。我居然他妈花了800块给你这样舔哦！自我贬低耶、欸！少说，我至少要好几万块、几百万的。你花了800块，就这样给你清下去，我要退货了哦。不是有7天鉴赏期吗？太可贵。哦，马里巴乌索，马里巴乌索，马里巴乌索，闭嘴！妈，给你打下去嘞！吓死了，太可，恶心。哦，有祝福出来了，会帮我加灵魂。看这个祝福好笑、哦，讨人厌。这个要5格啊、哦。嗯，
快速凝聚拔蟹癌。这个拔蟹癌，好，可以了。好了，可以回去了。你闭嘴。单身太久也不是要这样子被对待的吧？我有我的人权。我觉得我的身心受创了，我的人生留下了污点，完了，没有什么比这更可怕的。有人说快点离开，受不了，啊，笑死！外零星，尴尬，就不顺呢。啊，我的人生感觉这么的不顺。为了800块，为了只是完成度，我居然要做出这样的牺牲，94%了啊！为了完成度，晚上做梦都要梦到他了，我要做噩梦了。啊，老头要打最终 BOSS， 要装可以在凝聚时移动的护符比较好打。是哦，你是说那个像瓜牛那个东西吗？没关系，我们先去开通一下草。那个生草再说，好不好？我看生草有没有那个甲虫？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偏远村那个地方出来，再往下跳就到了吧。好，试试看吧。现在这边记个点，用能自动回血比较好。待会再说吧。求我内心的阴影面积。这叫问您啦，问心之问，这叫问您啦。这里吗？哎呀！往回走吧，我要告死他，他可是重建的美女。我觉得一点也不违，好恶心啊！我走错边吗？这是哪里啊？我有要求哦。阿贝尔山后。接生婆哎、欸！请进，别害羞。这附近有个讨厌的东西，但不是我。我对所有虫都很友善，很乐意为你像这种的流浪旅行服务。你是在找线索吗？我可以提供哦。提供什么？上面那座村庄上一只悲哀生物的家，这是一段悲惨的交易的故事，让他和他的族类付出了极大的代价，但我觉得他并不会后悔那么做。嘿嘿，没错，我知道，你听得入迷，你想知道这个故事吗？抱歉，我乐意告诉你，但我非常非常抱歉，我只是好久没吃东西了，好饿啊！哇，好想吃我哎、欸！他被我打掉了、欸。哎、欸，跑了！哎、欸，敲了一下就走了，是怎么回事？所以说，这个女的到底是干嘛的、啊？不是啊，重点是她被我敲完之后就走了、啊，再也没有出来了、啊。算了，不管了。